各位挚友好，我是本次课程的主讲人吕世仰律师，我来自上海市景天城律师事务所。我律师职业已经十多年，在从事律师工作之前，我还在政府企业和外资企业工作过。我律师职业的主要领域是各方面的企业合规工作，以及企业危机处理、企业法律风险把控等等。今天非常感谢受智识网的邀请，来给大家做一个合同合规的课程分享。我希望通过今天的这样一个课程分享，能够使各位学员对于怎样在签订、履行以及合同争议解决过程当中做到合规、规避法律风险，在这方面可以让大家有所收获，对大家有所帮助。那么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课程。我们今天的分享呢，分成三大板块。第一块是合同合规的概述，第二块是合同签订当中常见的雷区，第三块是律师作为专业人士的一些建议。先从第一块开始，合同合规概述。合同合规的概念，那么现在企业合规从最早的比较狭义的小合规，也就是道德合规，主要是着眼于美国 FCPA 要求，扩展到现在各方面的企业都要求在各方面的法律能够做到合规，以及不仅仅是外资企业，在前几年政府以及国资监管部门对于国有企业的合规也出了一系列的文件，所以说现在合规是各种所有制企业的都要具备的一个要求。那么合规这个概念也不仅仅是着眼于早期的道德合规，现在就有了一个所谓的大合规的概念，就是说一个企业在各方面的业务，在日常的生产经营当中的各个领域都要做到合规。那么我们今天引入一个概念叫做合同合规。合同合规的概念就是说，企业与其他平等主体进行商务谈判，合同草拟、签订、生效，直至合同失效的过程中，对合同进行全过程的系统性的动态性的管理，在最大程度保护企业自身利益的同时，使合同符合国家地方法律法规与规章，防范合同法律风险的工作。合同合规呢，可以说是一个比较新的提出来的概念，是一种对于传统的律师业务当中一种合同审阅、合同管理上的一种概念的一种升华。那么同时我们要强调是，合同合规是一个不断动态调整的状态，它是随着法律法规的调整而调整的状态。当然合同合规呢，也不是一个机械的一成不变的状态。另外我要对本次的分享做一个特别说明，因为我相信有一些同学也看过我在智合做的另外一个分享，就是关于人力资源合规。那么呢，这一次讲座呢是与人力资源合规与劳动法不一样，本次讲座仅针对于平等主体间的商业合同合规，不涉及劳动合同，因为劳动合同它针对的不是平等主体，劳动者和用人单位不是平等主体，所以关于劳动合同，欢迎观看本人的另外一个讲座人力资源合规。那么我们现在来展开这个合同合规的概念。合同合规有哪些目的与手段？我们合同合规的最终的目的还是要控制企业在合同管理过程当中、合同签订履行争议解决过程当中的全程法律风险，以便保证企业能够实现自己的交易目的和保障交易安全。因为日常生活当中的情况千差万别，所以呢，合同合规是一个要贯穿企业合同工作自始而终的一个概念。合同合规的手段主要有，要建立一套合同管理制度，要有一套规范化的合同签订履行以及后期管理的程序，要有内部执行检查完善的一套制度，同时要加强企业各个职能部门之间的交流联系。那么具体来说，首先最关键的就是要根据法律规范来审查一个合同的内容。事由的比较，我们把这个英美法和中国法的法定合同解除事由做了一个简单的对照。中国法的法定合同解除事由，这个意思就是说，如果合同没有清楚约定的话，那么在什么样的情况下合同是可以解除的？中国法有主要有四种情况。第一种是不可抗力，导致合同的目的不能实现。第二种是一方的预期违约。
第三种情况是延迟履行主要债务，并且经过催告仍未履行。第四种情况是延迟履行等违约导致不能实现合同目的，这是中国法的四种情况。英美法呢，它的说法跟中国是不一样的。第一种，非基于当事人过错不可预见的事件致使合同不能履行，履行不实现或者目的受挫，这个呢不可抗力有一点类似，英美法上这个不可抗力有一个名词叫做 act of God， 就是上帝的行为，就是不可抗力。英美法与中国的逾期违约相对应的概念叫做期前违约。那么关于中国法的这一项第三项延期履行主要债务加上催告后仍未履行这一项，英美法是没有相应规定的。我们列举的这里的第四项，英美法有一些类似的规定，就是违约后果构成重大违约，并且呢给予这个违约方一个自行补救的宽限期。那么我们看一下，这里有一个很大的差异，就是说在中国法上，中国法实际上提供了让合同的一方从形式上简单判断的一种法定解除程序，而英美法没有。就是在中国法的适用的情况下，如果我判定这个对方延迟履行债务了，我只要给他一个催告，这个时候合同就可以解除。也就是说这个解除的条件比英美法要稍微要低一些，所以说要从这个个案出发具体去考察合同相关的条款在不同的法律适用下可能有的处理结果，要非常谨慎的选择适用合同的法律。并且要特别强调一下，英美法当中判例发挥更为核心的作用，因此对其规则和适用范围构成要件要做判断的话是更加复杂更加困难的，因此更有必要在合同当中以约定形式细化双方的权利义务，规避法律风险。所以大家如果在审阅一些英文的合同，特别是适用英美法的合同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一些在中国的合同里面比较少见的一些条款。比如说常见的一个条款是说，如果我不主张这个权利不代表我放弃这个权利，这样一个合同的规定往往就是在历史上是有过判例的，就是历史上曾经有过一个判例是一方一直不行使权利，被法院判定是他已经放弃了这一权利。所以英美法上有很多这样的一些专门的规定，实际上都是来自于历史上的一些判例。接下来我们进入第二大板块的第三节，关于合同的争议解决条款。合同的争议解决条款呢，通常也是我拿到一个合同以后第一眼就要去看的。为什么？我要判定这个合同最坏的可能是怎么样的。合同最坏的可能性是什么呢？无非就是违约了，就是不履行了。那么如果对方耍无赖了不履行，那么我的客户应该怎么办呢？那么这个时候啊，传统说有人说去找领导去，找他们领导去，但是在国际商务场合就要进入一个争议解决机制。争议解决机制在世界上无非就是三种途径，第一种就是我们熟知的法院诉讼，第二种就是我要介绍一下的仲裁，第三种是近几年比较新兴的称为替代性争议解决机制，也就简称叫 ADR， 比如说调解，比如说一些专业性的一些争议解决机构。那么我这里特别首先要讲一下仲裁解决争议的优势。通常我在处理一些涉及到商业机密一些特别重大复杂的项目，以及这几年随着国际形势比较复杂，我如果是代理中国的国有企业，比如说涉及到国有企业向域外采购一些先进设备，和中国境外的一些比较知名的企业进行合作，甚至这个项目可能有一些军工背景啊，甚至有一些特殊的高科技背景，有可能比如说涉及到一些这个项目过程当中可能会有一些变数的，往往我都会特别建议我的客户对于这个合同的争议解决方式一定要选仲裁。为什么要选仲裁？仲裁有一个首先最大的优势，就是它的保密性。通常世界各国裁判文书都是在网上或者用各种公开渠道进行公开的，但是仲裁裁决各个机构一般是不公开的。那么呢，有一个例外，就是国际商会仲裁院他们前几年通过了一个新的规定，就是在仲裁裁决书出来以后，他会询问双方的当事人是否同意公开啊，中间有一个询问的环节，如果双方当事人都同意公开的，那么这个裁决书是可以公开的。那么当然呢，大多数啊仲裁机构这个仲裁裁决书是处于一个保密的状态，这一点其实非常关键。因为特别是结合现在特别复杂的形势，如果在一个案件当中双方发生争议，有一些双方不需要披露的不希望披露的信息在这个案件当中被披露被他人看到的话，
有可能会被他人把这个信息用作他用，因为这个时候就很难办。在法院诉讼的时候，为了取得胜诉，大家可能会什么证据都拿出来，但是证据一旦拿出来以后，这个信息放出来以后，又有可能会被对方用作其他一些不利的用途，特别是这个项目涉及到一些可能受到美国出口管制的一些项目，可能涉及到比如说这个项目是军工的项目，这方面的风险就尤其要防范。另外，仲裁的一个优势就是一裁终局，它的这个时间成本是比诉讼具有比较大的优势的。通常仲裁是一轮裁决，仲裁庭一轮裁决可能会开若干次庭，但是在这个裁决书出来以后，仲裁是没有上诉的。那么仲裁当然是外国仲裁机构的裁决，在中国要执行的话，首先要在中国法院进行承认，但是中国法院进行承认的话，也仅仅是进行一些程序性的判定，看双方是否是有仲裁条款，看这个仲裁是否对双方当事人进行了送达，看看这个仲裁裁决的内容是不是违反中国的公序良俗、公共秩序。如果没有这些法定的特殊事由，中国的法院是会根据中国加入的纽约公约去进行承认和执行的。那么这里我提到了仲裁的优势，那么就是说如果要用大家要用这个仲裁作为争议解决规定的话，那么仲裁条款、争议解决条款一定要写好，必须要有一个明确的仲裁机构。举一个例子，有两家公司的仲裁的争议解决条款上面是这样说的，如果双方发生争议，双方在上海的仲裁委员会进行仲裁，后来双方真的发生争议了，他们把这个仲裁条款送到上海仲裁委员会，上海仲裁委员说不受理。上海有三个仲裁委员会，一个是上海仲裁委员会，一个是上海国际经济贸易，一个是上海国际仲裁中心，一个是上海中国国际经济贸易仲裁委员会上海分会。上海至少有三家仲裁机构。那么这样一个仲裁条款在法律上可以说是一个就是不合规的仲裁条款，因为它没有一个明确的仲裁机构。所以大家在写仲裁条款的时候千万不要想当然，一定要去登录你想用的这个仲裁机构的官方网站，去看仔细的看一下它的示范条款是怎么写的。而这个示范条款呢，又像 一段程序代码一样，它是有很多参数的，因为我喜欢用计算机程序去类比合同啊。合同它的结构和逻辑这个思维方式其实很像计算机程序，你还要妥善的选择这个相关的参数。比如说如果双方的这个合同这个合作金额比较小的话，为了节约双方的成本，其实可以选一名仲裁员，我们可以在仲裁条款里面写明仲裁庭有一名独任仲裁员担任。如果双方比如说即使对方是外国企业，如果对方同意用中文的话，可以写明合同在发生争议的时候仲裁语言是中文，因为仲裁语言也非常重要。如果仲裁语言选了英文，甚至是一种英文语外的一种可能不为中国人所熟悉的语种，那么对不起，将来在真的进入仲裁程序的时候，即使你有证据，只要这个证据是中文的，都要翻译成那一种外文。这个对于企业来说成本可能是非常巨大，也可能有风险的，因为有可能这个翻译可能是有问题的。因为法律规定，如果说这个仲裁条款无效的话，那么任何一方都可以到法院去起诉，这个时候仲裁条款就写了也等于没有写，那么双方也就没有办法利用仲裁来保护商业机密了。另外我要提的第二点就是说，如果双方决定不适用仲裁，而是约定在境外法院进行管辖的话，建议在目前的形势下，在这一点上要特别谨慎。特别是如果比如说我目前主要是站在中国企业的立场上，如果您的合作伙伴是建议要使用美国法院来进行一个管辖的话，建议这里要特别注意防范一个风险。为什么？因为美国的法院诉讼程序当中有一个叫做 discovery 的程序，进入这个程序以后，对方的律师是有权限到我方的这个企业内部去查看法院所指定的文件，包括就法院可以要求你要把一些电脑披露给对方的律师看，这一点是可能造成信息泄露的，特别是对于国有企业，对于国有企业的信息安全产生威胁。所以我特别建议在目前的这样一种比较复杂的特殊的国际背景下，特别是国有企业，请不要随便的选择域外法院的诉讼。那么当然如果你们已经采取了一定的防范措施，比如说你的法务部比较有经验，对于应对这种 discovery 比较有经验，这个案件的相关的资料的归档是有专门的电脑的，因为有一些我知道有一些互联网企业跟国外的
大型的这些芯片公司啊，这些设备公司之间的合同，难免要使用美国法院的诉讼作为争议解决方式。那么只要你这个企业内部的管理机制到位，如果真的双方进行 discovery 的话，双方律师可以协商，可以有保护企业其他信息的机制呢，当然也可以用，那是取决于自身企业的这样一种管理的水平。那么当然这个争议解决条款和前面说的法律适用条款，二者是配合起来用的。通常在国际商务合作当中，争议解决和合同适用一般是双方各占一头。比如说一个中国的企业和一个英国的企业合作，为了双方平等，有可能是约定这个合同适用英国法，但是在中国香港仲裁。那么呢，也有可能是适用中国法，但是放在新加坡仲裁。就是说通常不会把法律的适用和合同争议解决都放在其中某一个国家。另外补充说明一下刚才说的这个英美法，英美法系是一个大的概念，不仅仅包括英国法，也包括美国法，还包括香港、新加坡、印度、南非这些国家的法律，他们都属于英美法的范畴。澳大利亚、加拿大和新西兰也是属于英美法，因为这些国家之前都是英国的殖民地。另外我们再介绍一下我刚才提到的替代性争议解决方式，英文叫 Alternative Dispute Resolution。 替代性争议解决方式呢有很多种，比如说调解中心，中国的人民调解委员会。调解呢同样具有保密的优势，而且呢往往比较方便便捷。那么在国际上呢有很多专业的商事调解机构，比如说国际商会，比如说新加坡国际仲裁中心也有自己的一个调解中心。这些调解机构里面的调解员一般都是非常有经验的专业人士，他们会把双方当事人分隔开，先后呢跟双方当事人去进行沟通，然后再从中进行撮合和一种斡旋。这样一种方法我因为之前在一些案件当中也使用过，如果在这样的这个用这种方法可以解决企业之间的争议，其实是一种非常方便高效有效的方法，而且通常调解的费用也是比仲裁和诉讼要低的。那么下面我们进入第二板块的第四小节，合同的违约责任条款。违约责任条款呢，我们认为在后疫情时代应当特别关注到期限的违约责任条款。比如说作为国际采购合同里面的买方，在合同当中要避免固定期限合同期限届满即视为自动确认的条款，因为现在疫情随时都会爆发，以及可能爆发一些突发性的国际政治经济事件，如果把这个时间点定死，可能对企业造成非常大的风险。举个例子，比如说一个向中国企业向境外采购成套设备的合同，如果设置了一个到期就自动确认货物质量标准的条款，如果货到码头以后，这个码头或者保税区出现疫情被封闭了，比如说在去年年底在中国的一些地方就多次出现过这样一种情况，那么这样到了约定的期限结束，这个时候合同里面约定的自动确认货物符合质量标准的这样的条款已经生效了，那么这个时候等于买方就被动的不得不确认了这个货物符合质量标准，这个可以说风险是很大的，这样的约定是不合理的，我们可以说也是不合规的。所以说为了保护企业的利益，所有涉及到期限的条款能够设置条件就要设置条件。我们再进入第二大板块的第五个小节，就是大家经常可以碰到的一个就是实务当中的问题，就是所谓的盗签合同。盗签合同就是说双方在合同签订生效之前，或者已经开始实际履行合同项目，但是在合同履行过程中或者在合同履行完毕以后补签合同的现象。那么盗签合同呢主要有三方面的风险，一个是口头表达歧义，违约责任可能约定不清，由于语言表达和个体认知存在差异，口头合同呢非常容易造成歧义，在履行过程当中呢难以有效的约束对方，那么在后期在产生纠纷的时候难以证明一个合同的关系。另外已经履行的合同与正式的书面合同之间可能是产生一种逻辑上的矛盾，比如说一个房屋租赁协议约定实际承租房屋的日期是10月1日，但是合同签订的日期是11月1日，而且合同约定自双方签约之日起生效，那么此前一个月怎么处理就容易产生纠纷那么因为在此前一个月当中一方已经履行了主要义务，对方接受的视为该合同成立，而在11月1日补签的这份书面合同看上去又是从签约之日起有效期1年，那么这个合同实际上它的履行有效期是有可能变成1年零1个月的，因为之前的一个月并没有签订合同，这样的情况下呢
就有可能双方之间发生争议。到签合同的第三个风险就是说，可能出现一个合同无效的风险。在建筑工程施工领域，或者是与公共安全密切相关这样一个领域，存在很多的禁止性规定。比如说，工程项目双方在履行合同之前没有进行相应的审核资质，这个时候就特别容易导致因为合同违反禁止性规定而无效。这个时候可能先履行这个合同在事实上已经达成了，而双方又去盗签，就等于盗签了一个无效的合同。那么如果出现盗签的情况下，律师和法务人员如何去进行补救呢？怎样把一个不合规的这样一个合同去把它扭转过来，给它挽回过来呢？首先是要梳理清楚合同签约以前的这个实际履行情况，按照实际的履行情况修改合同文本，对于约定不明的地方去进行书面补充，还可以用合同文本对之前的履行情况进行一个专门的确认，可以在合同前面写一段建语，把之前的实际履行情况给固定下来，以避免一些争议。也可以在合同首部对盗签的情况进行一些合法的一些必要的描述。接下来是我们第二板块的第六个小节，违法无效的合同。那么根据民法典157条的规定，合同被认定无效即为自始无效，行为人应当返还因此取得的财产，不能返还或者没有必要返还的，应当折价赔偿，有过错的一方应当赔偿对方由此所受到的损失，各方都有过错的应当各自承担相应的责任。举一个例子，商品房买卖合同因为卖方没有取得预售房许可证而无效，这个时候对于合同的处理就是卖方可以依照定金的罚则双倍返还定金，或者是卖方返还已经收受的购房款本金及其利息，买方呢这个时候要返还已经交付使用的房屋，卖方这个时候就是会损失一个从交付到收回的这样一个房屋使用利益，以及呢这个时候双方还要承担一个诉讼的成本。接下来是我们今天分享的第二板块的第七个小节，格式合同的合规问题。格式合同呢，大家相信生活当中都比较常见到，就是和保险公司签订的合同和银行签订的开户办理信用卡的合同这些合同都是格式合同。格式合同的特点就是说，这个合同的条款它的内容是由一方制作的一个格式文本，用于和不特定的对象去进行签署的。那么在有的时候，如果这个合同明明是双方协商一致的合同，但是这个合同呢，如果被认定为格式合同，或者其中的一些条款被认定为格式条款，这个时候呢，可能使得格式条款的提供方呢是处于不利的境地。所以这个时候在合同的起草的时候，要进行一些特别的说明，要说明这个合同是双方经过协商一致签订的。如果这个合同本身确实不是格式合同的话，就不要让它有被认定为格式合同的风险。比如说，对于这些可能被认定为格式条款的条款，提供这个条款的一方需要尽到提示和说明的义务。那么怎样证明自己已经尽到提示和说明义务呢？有几种方法，有的时候可能是保留一个录音和录像，有的时候可能是让对方签订的当事人把这句话抄一遍，或者是把这句话读一遍，甚至有一种方法是制作一个合同签订过程当中的一个会议记录，让对方签字，就是证明这个合同是经过双方进行沟通的。法律规定呢，如果是提供条款的一方不合理的免除或者减轻其责任，或者是加重对方的责任，限制对方的主要权利，或者是条款的提供方排除对方的主要权利的话，将使得这个条款被认定无效。通常对于这个条款，如果是法院将它认定为格式条款的话，法院会对这个条款做出不利于提供方的解释。而如果说是格式条款和非格式条款不一致的，法院就会采用非格式的条款。那么我们再详细讲一下怎样避免这个非格式条款被认定为格式条款的方法。如果这个条款本身就不是格式条款的话，要在双方的这个文书往来当中为磋商留出余地，并且呢也要保留双方的一个沟通记录，比如说电子邮件记录、微信的聊天记录等等。同时呢也要要求对方在合同当中明文确认已经就合同内容进行了充分的磋商。但是如果没有磋商空间的话，提供格式条款的时候应当注意扩大提示和说明范围，用下划线、加粗等方法突出强化所有涉及对方重大利益的条款。特别是对于网络服务提供商来说，这里有一个合规的提示，就是还可以设置有关用户协议的问答，帮助用户理解协议的内容。对于一些特别的条款要求
用户点击专门的对话框啊，要么用户点击以后就认为用户确实是看过这个内容了。在合同中，对于合同签订的背景、所处行业的商业逻辑、隐含的商业优待等等做一个充分的阐述，以证明这个格式条款内容的合理性。那么接下来进入我们第二板块的第八小节，如何保证合同的履行。那么我引入这一个小节呢，其实主要是因为民法典的实施，就是民法典在一些关键的地方跟以前的法律有比较大的不同，其中有一个点就是关于担保的这一系列规定。民法典对之前的担保法和担保法司法解释进行了比较大的修改，那么各位在起草和审阅合同当中要特别注意这样的差异。那么如果是还是残留着老的担保法的这样一种印象，很可能这个合同到了民法典的情况下，或者是无法达到自己的目的，或者是民法典下面明明有一些可以被自己所利用的一些规定啊，由于不熟悉而没有得到充分的利用。我们这里做了一个总结，民法典和旧的担保法的差异主要有六大方面。第一个方面是保证人需要履行债务的情形。老的担保法规定，就是关于债务人不履行债务的时候，保证人直接就是需要履行债务。那么民法典它总体上立法有个特点，就是总结了中国改革开放这几十年以来社会生活的变化。在老的担保法呢，它是上世纪90年代颁布和实施的，那个时候还是改革开放刚刚10年左右的情况，而等于在2019年，等于已经是改革开放的40周年了。那么社会生活有了非常大的变化，所以民法典包括后来出现的很多法律都贯彻了一个加强当事人意思自治的这样一种立法思想。你看，很明显在民法典在这里对于担保人在什么时候需要履行债务的，民法典就规定双方是可以做一个具体约定的，那么这个时候合同起草就可以做文章了，就不是像原来的担保法那样一概而论。这是第一种情况。第二种情况是保证方是约定不明的情况下，那么法律上默认这个保证是什么样的保证呢？在老的法律上，如果保证方是约定不明的，那么是连带保证责任，也就是说这个债权人既可以向债务人追偿，也可以向担保人追偿。而在民法典上，这里有个很大的变化，保证方是约定不明的，法律上默认是一般保证责任，也就是说这个债权人仍然要原则上先要向债务人追偿，然后才能向担保人追偿。这是为什么呢？也是因为社会生活的复杂性，民间有很多人可能为朋友做个担保，可能为亲戚做一个担保，他可能不知道这样法律的规定，可能一旦这个债务人跑了，这个债权人就直接去找这个担保人，可能对担保人造成一定的影响。因此在民法典上对于默认的保证的方式，就是选择的是一般保证责任，债权人一定要先去向债务人进行主张，如果债务人不履行的这样一种情况下，才能去向担保人主张，而不能直接向担保人主张。这是第二点很大的变化。第三点比较大的变化是保证期间约定不明的情况下，这个保证期间怎么样去进行判定。在老的担保法下面，保证期间约定不明的是主债务履行期限届满期2年，在民法典上变成了主债务履行期限届满期6个月，这个期限被缩短了等于是4倍。那么这种规定实际上也是增强了对债权人的保护啊，这样债权人只要过了这个期间，就是说要在这个期间之内就一定要去向这个担保人主张权利，如果过了这个期间的话，就无法再向担保人主张权利，是鼓励大家及时的去主张这个权利。第四点变化是关于独立担保怎么样处理。在老的担保法下面，独立的一个担保的承诺也好，独立的一个担保合同是无效的，但是随着社会生活的复杂，方方面面以及特别中国的金融的发展，金融机构的独立保函越来越多了。那么在民法典上就规定，包括我们这要结合一下九民纪要啊，就规定金融机构的独立保函是有效的，其他情况下的独立担保的约定是转为从合同。这是第四个比较大的修改。第五个比较大的修改是在债权人转让债权的时候，关于要不要通知保证人的情况。那么在担保法下的规定也是比较简单，是债权人如果转让债权的话，是无需去通知保证人的。民法典的规定是债权人转让债权不通知保证人，或者与保证人约定禁止转让而转账，对保证人是不生效的。
也就是说原则上是要通知保证人，或者是双方对这种情况是可以具体进行约定的。最后一个比较大的修改是保证人承担责任以后的追偿权。在担保法当中的规定是，保证人对于无法从债务人处追偿的部分是由连带共同保证人分担的。而在民法典上，我们认为这个实际上是一个立法精神上对于一个公平原则的这样一个延伸，因为保证人可能是替债务人承担了债务人应当向债权人承担的这样一种义务，那么公平起见，有义务就要有权利，权利义务要相对等，那么保证人当然就要享有债权人对债务人的权利，这样的规定我们觉得非常好，这样对于一些老赖，比如说债务人是老赖的情况下啊，也特别有助于担保人去维护自己的权利。那么我们这里再具体展开一下关于这个担保方面的规定，我们特别再重点讨论一下，就是如果是债权人许可债务人转让债务，取得合同履行义务人转移的情况。原来的担保法规定呢，是担保人未经其书面同意就转让的债务，绝对不承担保证责任的。原来担保法这样规定，民法典在原来规定的基础上，其实增加了允许债权人与保证人进行另行约定的条款。也就是说，经过具体的约定，在一定的情况下，这个时候债务人是可以转让债务的，并且呢，也允许第三人去加入这个债务。因为第三人加入债务不一定都会增加这个债务人和保证人的风险，有的时候也可能是好事。也就是说，民法典是本着是涵盖社会生活方方面面，涵盖社会生活的复杂性，对这个担保的这个规定进行了一个完善。建议呢，各位法务和律师呢要特别注意这一点，在起草合同的时候呢，可能要摒弃原有的担保法的一种思维，可以更多的灵活的适用民法典的规定，因为民法典允许双方进行自由协商、自由约定的规定明显是更多了。以上是我们的第八节，第九小节呢是关于涉及到国有企业的一些跨境交易合同的一些特别规定。那么这块呢，我就简单的讲一下，中国国内对于国有企业，对于这个央企啊，包括非央企，在开展对外投资的时候是有一定的这个审核的要求的。那么就是说是有一系列的关于备案的一个规定，比如说央企3亿美元以上的在境内开展的对外投资管理是要进行一个在国家发改委的备案，如果说是在境外进行投资的话要报国家发改委批准，备案和批准是不一样的。那么这个就是这一些对外投资管理实际上也是涉及到一个合同合规的问题，就是如果相关的合同没有依法去进行这个备案或者去进行审核的话，那么这个合同我们认为它是不合规的啊，国有企业要特别注意这一点。另外一个就是对于境内央企的一些特别管理要求，就是有一些项目是涉及到负面清单的，如果是禁止类的就是禁止投资，有一些项目是特别监管的，比如说涉及到敏感地区、敏感国家，那么是要由国资委进行审核，这个审核实际上也涉及到一个合规的问题，如果这个合同没有进行审核的话，当然这个合同如果是尽管相关的国资管理规定要求它进行审核，没有进行审核的话，这个合同仍然是有效的。为什么？法律要保护这个合同的相对方的利益啊。如果是因为未审核而导致合同不能履行的话，那么没有进行合同审核的这一方是有过错的，他的合作方仍然可以援引这个合同对没有进行审核的这一方去主张自己的权利。以上是第九小节跨境交易合同，我们简单讲一下。下面是第十小节，这是大家也是经常日常生活当中也是经常能够预见到的，比如说大家玩一个网络游戏，注册一个邮箱或者注册一个 QQ， 注册一个微信，都会出来一个用户条款，这个用户条款就是非常典型的电子合同。而现在包括买汽车保险、人寿保险，越来越多的也是电子保单的形式。那么呢，电子合同呢现在是应用的越来越广了，今后可能电子合同会发展成合同的一种常态，随着 5G 啊、人工智能啊、互联网、区块链这些技术的进一步发展。那么电子合同呢，它具有超时空的特点，在网络环境下订立合同有一个比较大的风险，就是对方的身份难以确认，并且可能存在对方冒用他人账户捏造虚假信息的风险。那么为了解决这一问题呢，可以采用第三方的认证服务，可以通过工商行政管理部门的相关的系统，或者是第三方的认证机构，或者是第三方交易认证平台认证对方的身份。这里我指的第三方平台呢，是现在有非常多的
互联网的这种电子合同签约平台，就是合同的双方啊都到这个平台上去注册自己的账户，企业和个人都可以。因为现在我在劳动法那边的领域，也劳动法上面现在也有很多的电子劳动合同啊，现在有各种各样的电子签约平台。那么在这个平台上，企业当然要上传一系列的企业的证照、法定代表人的照片。个人如果签约的话，通常原则上可能要人脸识别加上指纹识别，并且这个合同的文本现在由于区块链技术的发展，是很容易进行这个区块链的加密。这个呢，电子合同大家想查看这个文本随时可以查看，但是未经对方的同意是不可以更改的，或者这个合同本身以后就是绝对不许更改。任何一次查看、任何一次更改或者是打印复制都会留痕。通常这样电子合同我们可以见到，有的电子合同打印出来的时候会自动添加一个水印，某年某月某日哪个用户打印的，或者上面有一个二维码。二维码呢，就是让有关的人员去进行扫描，鉴别这个合同的真伪，就是说通过这个扫描这个二维码，就可以在网上又打开一个合同的版本，就可以对照这个纸面的版本呢是不是一个真实的版本。就总之呢，这方面的技术手段是非常多的，所以呢，在这里我建议法务和律师呢也要及时了解一下现在最新型的一些科技动态，要了解现在技术已经发展到哪一步了。就是最后法律因为它是社会的上层建筑嘛，它是建立在生产力的基础之上的，因为中国现在是世界上互联网信息科技最发达的国家之一啊，可以说很多地方其实我们是超过西方国家的。那么在这一点，有先进的技术手段就完全可以去加以应用。那么另外呢，对于这个个人的签订者，也可以用这个拍照啊、视频录像以及提供银行账号、提供实名制手机号等等方法进行确认身份。那么电子合同的保存和传输过程当中呢，合同的内容是有可能被篡改或者伪造的。那么在这个保存和传输过程当中，也可以借助我讲的前面讲的这个第三方的电子签约平台，对这个合同的保存和签约进行一个存证。那么这里就提到一个，如果有很多朋友讲电子合同啊，因为它具有这种可能被篡改的问题，如果要到法院对提交作为证据的话，我要注意什么？这里呢，我还是要提到一个，如果说您是使用第三方签约平台的，有一些比较成熟的平台，它除了会提供一个这个电子合同的打印文本以外，当然通常你向法院原则上最好提交一个这个合同的电子形态，比如说copy到 U 盘，或者向法院提交一个可以查阅的互联网的合同原件的链接。如果这个法院不需要你提交这个电子形态的话，你可以请这个第三方签约平台，现在有个叫电子签约存证报告。电子签约存证报告是一个技术报告，它会记录合同签订以及其中一些相关操作时候的具体的一些技术形态。比如说我在一个项目当中处理过的这个电子签约存证报告就做得非常好，他说的是某年某月某日某一个自然人请见以下的人脸识别图形，几点几分几秒通过人脸识别加上指纹验证进入了我公司的系统，对以下的合同用这个手写，在屏幕上手写的方式进行了签名，而且摄像头同时有拍摄，以下是签名的文本，每一个签名的文本储存在什么什么地方，并且有一个 hash， 有一个这个区块链的一个哈希的字符串，就是每一页文本都有一个唯一的对应的代码，就是说第三方平台也很难自己去修改它。那么特别是在一些比较重大关键的争议的这个争议解决的这个过程当中，要特别注意，不仅仅要提供电子合同，为了保证这个电子合同不被对方挑战，也要提供相应的技术存证报告，这个是非常有用的。这个吕律师在实践的诉讼当中曾经多次使用，非常有效。那么以上就是十节关于我们这个今天合同合规这个第二大板块的十节。现在我们进入到这个合同的第三大板块，就是律师的建议。那么我们的第三大板块呢，分成三个节。第一节是关于商业谈判与合同起草修改的一体化操作。第二节是合同管理制度，这是结合我们之前讲的，就是我们合规一定要把工作做在前面。第三块是外部专家在合同合规中的作用。首先讲第一节，商业谈判与合同起草的一体化操作。这个概念其实也是吕律师提出的。为什么要提出这个概念呢？就是针对我在很多案件当中发现的这个合同谈判签订啊和这个法律风险防控之间的脱节，有可能去谈的人呢就是业务人员，或者甚至也不是业务人员，就是合同可能随随便便就签了，
所以很多风险根本就没有能够在谈这个过程当中去预备。所以我这里提出一个，就是说法律专业人士在合同谈判过程当中要充分的参与，那么商业谈判和合同起草要进行一个一体化的操作。那么我们在这个一体化的操作呢，这里面有几个维度，第一个维度是谈判前的准备，第二个维度是谈判中的工作，第三个维度是谈判后的事项。我们先讲谈判前的准备。谈判前的准备呢，法务人员和业务人员要一起做这样五方面的工作。第一个是双方要进行双方的优劣分析，要分析双方的业务需求、人员，以及双方各自掌握什么样的情报，双方各自有什么样的业务经验等等信息，要比较双方是优势还是劣势。因为尽管我们说在法律上商业合同是平等主体之间的约定，但是实际上在商业当中，双方往往是有强势和弱势之分的，强势有强势的策略，弱势有弱势的策略。强势也不是说完全就不会面对法律风险，他有可能会被弱势所欺骗，弱势也并不是说完全就无法避免法律风险，弱势也有弱势的手段可以防止强势方滥用自己的强势对自己进行压制。那么第二方面的准备呢，是文本准备。我有一个思想，就是说企业特别是中国企业在进行国际商务合作的时候，一定要控制住文本，最好文本可以由我方制作，掌握文本的内容就掌握了合同谈判的主导权。千万不要怕麻烦，不要怕花费时间，把文本在自己手里起草，兴许可以避免将来的很多麻烦。那么在文本当中不要怕提苛刻条件，那么中国人呢，总体上的文化是讲究谦逊，讲究内敛，讲究自省的。但是这一点我们认为在国际商务合作当中恐怕要进行某种形式的调整，在合同文本当中完全可以提出一些应当提出的条件，尽管这些条件可能看上去苛刻，但是只要能够维护企业的利益，完全可以放在合同上面啊。特别是在现在更加复杂的形势下啊，只要是维护中国的利益，维护自己企业的利益有用的条款都可以提出来。为什么呢？提出高的报价，提出苛刻的条件，实际上也为后面的合同谈判，为后面的让步充分的打开了空间。在合同当中条款很苛刻，但是在后面进行了一些让步，让对方感觉到我方实际上进行了让步了，这样反而其实是有助于达成双方的协作的。这一点希望特别是一些比较思想比较传统的一些观众们，一些朋友们要转变这样一个思路。如果是由对方制作文本的话，有一些比较成熟的跨国公司也是特别懂得控制文本的必要性，那么在正式进入合同谈判之前，实际上可以用意向书或者用电子邮件各种方法，要向对方提出我方对合同有一些要求，可以提一个条款清单，以避免对方在这个写合同的时候随意的去写啊。而且有的时候我们见过一种外国企业写出来的合同，我们称为迷宫式合同。什么呢？他在合同当中对同一个权利义务，对同一个法律关系进行反复的约定，这样的作用一个是强化，另外一个作用是其实是考验另外一方的耐心和专业程度啊。而且经常这样的迷宫式合同抛出来以后，可能给中方的修改时间就非常的短。那么假设他在一件事情上用三个不同的语言讲了三遍，如果我只修改出了两处，那对不起，最后一处就被他逃掉了啊。那么他在这个实际的合同当中，他实际上还是达成了他的目的。比如说他想约定一个违约责任，我也见过有人把违约责任约定在违约责任这一章，但是在合同开头的定义里面也约定了如果什么样情况下另外一方要符合要承担什么样的责任，定义里面括号什么样的情况，这种也是一种技巧。我们见过违约责任，同一个违约责任在一个合同里面写四遍的不同的地方，在定义里面写一次，在权利里面写一次，在义务里面写一次，在违约责任里面再写一次。那么这种为了避免对方随意的写合同，我们可能可以对合同事先提出一定的要求。那么第三方面的工作就是文书的交换，要抽时间消化对方的文书，或者是消化啊对方对我方文书的修改，要确定谈判范围，从文本当中呢梳理出对方对于设想合同中的理想状态。理想状态就是双方所要达到的目标，我们可以通过对方的这个条款想对方究竟想干什么，然后就这个时候呢要列出双方主要的争议点。这个时候在合同谈判的时候列争议点呢，其实并不是一件无聊的事情，往往有的时候合同谈判时候的争议点就是将来争议解决双方对簿公堂时候的争议点，这一点非常有意思啊，我在很多案件里面都见过。那么第四方面的工作就是组织预备会议，准备谈判提纲。在一些比较重大的项目里面呢，我都会向客户推荐一个谈判提纲，就是说这个谈判提纲是一个公司内部的文本，
我们把这个合同里面主要的双方有重大争议的条款列出来，在每一个条款下面要列出我方的底线，我方究竟是能够让步到什么程度的。比如说我们之前讲的法律适用，我方是绝对不允许适用外国法律，还是比如说我可以适用香港法律，可以退一步。争议解决方式，有些企业比如说他甚至要求必须在中国内地的某一个法院去进行解决，或者这种就是属于底线性规定，就不可以随便让步的。或者是如果说我们发现这件事情可能并不那么严格，比如说国际货物运输当中，我可以 FOB， 也可以 CIF， 也可以 CFA， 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用我们的可以让步的这个空间，就可以去看在什么地方去跟对方进行交换，就是我讲的关联交换条件。比如说相互放宽交货时间和这个付款的时间，比如说买方可以缩短对某些部件的使用寿命的要求，那么呢相应的比如说去换取卖方相应的提供更多免费的部件。那么第五方面的工作呢，就要预设这个谈判的策略。而预设谈判策略的过程，往往就是公司上下级沟通的过程。刚才的四步往往可能是公司不同的部门，法务啊、业务啊、财务啊方面横向沟通的过程。那么制定谈判策略往往是涉及到向上级进行请示汇报，特别是在国有企业内部，可能是要拿授权，有一些关键的合同可能事先要立项进行批准，有一些超过一定金额的合同，如果这个国有企业是上市公司或者是有相关规定的，就是我们说要上会，要上董事会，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要向领导进行汇报，实际上就是可以法律专业人士、业务部门和领导一起去制定这样一个谈判策略，这样可以事先把功课都做好，在充分有准备的情况下，不打无准备之仗去进行合同谈判，这样我们就可以说这样一个合同就可以规避很多的不合规的风险。那么第二方面的工作呢，就是谈判当中的工作。谈判中的工作呢，首先是谈判的这个角色，谈判通常只能有一个到两个人主谈，如果双方比如说我方派出去是一个4到5个人团队的话，不能每一个人都发言，因为每一个人都发言的话有可能会混乱，甚至有人可能会说不该说的话，并且不同的人发言的之间啊，就是说发言如果口径不同的话，如果是碰到精明的对手的话，有可能是会被发现破绽，甚至可能有严重的后果。比如说我举一个电影的例子，让大家比较好懂一些，非常著名的电影叫做《教父》（Godfather）， 啊，马龙·白兰度、埃尔·帕西诺主演的。那么当时这个老教父曾经遇到了一位土耳其人，这土耳其人叫做索拉索，索拉索曾经想说服这个老教父，让他能够出资让这个索拉索在纽约呢从事这个贩卖海洛因的工作，然后跟老教父去分钱。但是老教父是他还是很虔诚的天主教徒啊，他很反对这种毒品的交易，一口回绝了索拉索提出的这个建议。但是老教父的儿子桑尼在旁边插了一句很不该插的话，当索拉索在跟老教父协商的时候，桑尼就问这个索拉索说，你的意思是不是说我们用这样的方式合作啊，怎么样。回去以后，当时索拉索没有做声，回去以后索拉索就对老教父起了杀心，因为老教父觉得桑尼有可能是愿意做这种买卖的，那么索拉索他是一个亡命之徒，他想他如果杀害这个老教父的话，是不是索拉索成为这个教父他们这个科里奥尼家族的这个领袖，这样他也许能跟桑尼去进行合作。结果果然索拉索就策划了对教父的暗杀。也就是说在合同谈判的过程当中，如果不同的人随意插嘴，如果在没有规划的情况下随意发言的话，不同的人发言之间口径的不同、语气的不同、水平的不同、甚至节奏的不同，讲一句话不同的人节奏不同，在精明的对手面前都有可能暴露出一些不该暴露的信息。所以说主谈是非常重要的，并且呢谈判的顺序，什么条款先谈什么条款后谈是不一定的，要看什么样的条款是要服从整个项目的这个战略的规划，因为也有可能我跑上来就是这个条款我们肯定不同意的，你这个条款你想都不要想。比如说邓小平同志在和英国谈香港问题的时候，他跑上来就并没有谈其他的次要问题，跑上来就谈了第一个就是主权问题，他说主权问题是不能够谈判的，就是说在这一点上你就不要想跟我谈判，主权只能是中国的，这个条款你不要希望我做任何的让步，我们再谈其他的条款。他就等于把这个可能对被对方侵害利益的这个点，也就是主权，从对方谈判的可能性当中拿走了，这是一种非常高明的做法。
大家所以如果是经常做商务谈判的，可能要多学习一些以往一些领导人的这样一些处事的艺术，甚至最近中美在阿拉斯加的这样一个战略对话，因为我看了很多遍视频啊，内部也是可圈可点，其实有非常多的值得学习和借鉴之处，谈判和说话的这样一种艺术。那么谈判工作当中的第二方面就是团队配合，不发言的人也有自己的工作，发言的人有自己的工作，不发言的人有的时候可能需要不停地在后台，比如说用微信用一些通讯工具跟后台进行联系核对数据，并且可能要提示发言的人一些相关的材料，比如说有的时候我们在谈一些合同条款的时候需要一些证明来进行证明，我说我们的成本是怎么样，这时候可能发言的人不一定记得起来，协助发言的人必须要及时的把材料拿出来，另外还要有几方一定要有一个专门的人去进行记录，事后双方核对会议记录，如果偷懒不记会议记录的那一方其实也有可能吃亏，那么记会议记录这一方往往都是从自己的立场来记的。谈判中的工作的第三点就是请示与汇报，在重要的谈判过程以后啊，要及时进行汇报，要向上进行沟通，由领导进行定夺。这里其实也涉及一个合规问题，就是很多公司内部合同可能是有审批和权限的，那么为了避免事后的审批可能在领导与领导在沟通上出现问题，其实在合同谈判过程当中与上的沟通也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可以采用的一种汇报格式的是对方的意见、我方的意见以及目前谈判的结果会达成一个什么样的约定，每一次重要的谈判后有这样一个台账可以对对上进行汇报。那么如果谈判陷入僵局的话，可以选用各种艺术性的方法可以打破僵局，比如说大家一起喝一杯咖啡啊，还有一种方法，有一些企业用的方法，大家暂停一下，有一位美女啊，给大家送一些水果和点心啊，让大家的这个精神松弛一下，或者可以暂时跳过争议点，或者比如说大家去吃一顿饭，或者可以暂停一下谈判聊天，可以聊一聊双方啊，大家认同的一些项目啊，谈一下双方一些既往的项目啊，不要让谈判陷入争论。如果双方的谈判确实陷入了僵局，但是我方又不愿意让步的时候，也有一种方法就是切换这个主谈的人员，让对方觉得我方有可能会进行让步或者调整啊，同时也可以试探一下对方。当然有的时候如果对方的这个谈判的人员态度不太好，我方也可以提出要求请对方适当的调整一下谈判的人员，这个都是谈判的艺术，就是我们孙子兵法上说的兵无常势，水无常形。那么为什么要在合同合规的这样一个分享里面谈这样一个问题呢？因为我认为还是我之前讲的合同合规一定要把功课做在前面，这些合规最高水平的合规实际上是润物细无声的，就是可能看不到真的是要让某一件事情合规，但是随着渗透在日常工作当中的各方面的神操作，让这个企业的各方面是合规的，所以我们认为这个合规的最高水平是一种润物细无声的过程。那么合同谈判和合同起草一起化的第三方面的工作就是谈判后的事项。谈判后的事项第一点很关键的是要梳理谈判纪要，将这个合同的文本、备忘录、谈判纪要、沟通电函等等要随附合同来进行一个保管，同时呢要总结谈判的经验，完善操作手册，总结呢我方谈判人员应当熟悉和掌握的内容，对方的主要义务，我方容易违反的义务。也就是说合同特别是重大的一些项目采购合同也好，合资合同也好，通常合同签订以后呢，可能日常去履行这个合同的是日常的业务人员，如果是比较成熟有经验的法律专业人员，可以考虑给业务人员准备一本合同的使用手册，不一定是合同的全文，而是一些问题的提示点，比如说什么时候应当付款了，什么时候应当提货了，比如说合资合同里面双方这个公司设置了董事会，董事会要几个人开会才有效啊，你是不是要请外方的董事会过来开会啊，有的时候外方可能会在这个合资企业里面派一个监事，有些事情是要监事参与的，而监事呢监事会里面可能要有职工代表，那么监事适当的时候要通知什么人啊，以及比如说我们的有的企业它的董事会是有一定权限的，超过这个权限是要由股东会去进行决定的，这样一些事情要可能要提示，事先提示好业务人员啊。以上是我们的商业谈判和这个合同起草修改的一体化操作。接下来我们要谈一下合同管理制度。那么很多企业的面临的法律风险实际上都是因为缺乏一个合同管理制度，我们之前在听一些特别有经验的老律师、仲裁员、国际法官都提到过，就是有一些国内的企业呢，在合同管理制度这方面呢，还是有待提高。
那么我这里要专门探讨一下，合同管理制度主要有五个方面。我们这里认为要有合同签订管理制度、合同文本保管制度、核心业务合同的标准模板，还有关键条款库，以及呢业务部门与法务部门的协调。所以合同管理制度实际上就是一个企业内部合规制度的建设的过程啊。我们说要合规，首先要合企业内部的规。那么我们先讲最关键的合同签订管理制度。首先就是合同签订由谁去签，当然特别一些大的企业不可能所有的合同都是由法定代表人负责人去签署，那么就要有一个授权的制度。如果说这个人没有授权，但是对外签订了一个合同，使对方产生了信赖利益的话，使对方相信这个合同可能真是这个公司签的，那么对不起，没有授权清楚的这家公司要不要承担责任啊？就像刚才老干妈的这个案例当中，就像这位听众刚才点了一下头，老干妈的这个案例当中也是具有一个表见代理的特征啊，这是一个比较典型的表见代理。那几个人虽然刻了公章，但是给腾讯的印象是这好像真是老干妈签订的合同啊，那么这个时候老干妈确实要承担一定的责任。那么当然这个案件最后是老干妈和腾讯双方是进行了一个和解处理。那么呢，这里就要建立一个企业内部的授权代理制度，通常授权是要以一个固定授权为主，加上特别业务授权为辅，出去的授权书必定要附一个期限，不可以随意授权。比如说某一个线下的连锁的这个餐饮品牌，它的这个采购合同，它是规定40万元以下的采购合同是各个职能部门自己可以决定的。比如说法务部可以自行决定签一个40万以下的律师委托合同，比如说行政管理部可以签一个40万以下的聘请保洁员买耗材的合同，但是40万以上要上一个 PB 就是 Purchasing Board， 就是采购委员会，要进行采购委员会的讨论。采购委员会其中包括职能部门的相关人员、法务部门相关人员、合规部相关人员以及财务部相关人员，审查这个合同的合理性，以及可能要合规部事先对有关的供应商进行审查。但是如果说因为这家企业是美资企业，我举一个美资企业例子，如果是1000万以上美金的合同，中国总部就不能决定了，要报到美国的全球总部去进行一个批准。那么这家公司呢，它的规定40万以上如果要上 PB 的合同，这种情况下对供应商是要进行一个尽职调查的。比如说这个时候就要特别要调查这个供应商是否会去跟政府打交道，是否会涉及到 FCPA 的风险，这个其实都是合同管理制度一个大的框架里面的东西。那么合同签订管理制度呢，还包括一个特别重要的，就是合同见证与公证的制度，就是要评估这个合同的种类、履行风险、金额等等因素，根据需要呢可以选择一个合同的见证。因为在有些合同是可以到市场监管部门去进行一个见证，也可以去公证处进行公证，有一些特别重要的合同可能是要进行公证的。比如说在委托特定的人在中国境外办一些事情的合同，一般中国境外的机构对于来自他国的委托书往往是要求公证加上认证的，那么这样的合同是要进行这个公证认证的。合同管理制度的第二方面是一个合同文本保管。合同文本的保管非常重要，有没有原件，合同原件有没有保管好，通常会决定一个案件的胜负。这样具体例子也不举了。那么之前我曾经听到一位非常有经验的国际仲裁员他曾经痛心疾首地讲，很多有一些中国国内的企业连一个 locker 就是可以上锁的柜子都没有。但他讲的有点夸张就是说他这个很多企业可能相关的人员离职交接以后，离职的这个人之前经手的一些合同就找不到了，这个对于企业的影响可能是致命的。如果这个企业它是做一些大金额的国际的合同，如果说原件找不到的话，假设在这个时候对方拿出一份原件，那么法院就只能认定这份原件，而这份原件如果又被对方做了手脚的话，那有可能对这个企业是一个灾难性的。那么也就是说，对合同保管不仅仅是理解为要把这个原件放到柜子里面锁起来，还要有一整套的这个体系去管理这样一个原件。比如说最基本的，对于合同要进行一个编码，合同呢要有一个流水号，合同要在一个统一的地方进行统一的保管，也可以把合同按照目的分成一定的类别，比如说可以参考的一种分类方式，比如说是经营管理体系合同、资本运作和财务运行合同、生产经营合同以及后勤与行政合同，以及可能包括法务相关合同。从法务运行的角度，订立过程中的合同、历史修订版本、履行过程中的合同、已经履行无争议的合同，
这是法务部一种分类方法。在有一些特别复杂的合同，比如说可能是产生争议的合同，通常我们建议不仅仅要存档这个合同的原件，也一定要存档这个合同签订过程当中双方的往来邮件、会议纪要，特别是对方提供的主体证明、授权书等等。与我前面所讲的相呼应，这样有一位观众都又笑了，我讲话我们都是前面都埋下了伏笔。那么就是我前面讲到的包括格式合同的问题，包括伪造身份资格去签订合同的问题，在签订合同以后要把相关的这个合同签署的一整套东西作为底稿全部在公司加以归档。如果合同将来在履行的过程当中双方对合同的解释发生争议的话，当时双方往来的邮件、往来的一些沟通会议纪要就非常非常的有价值，就可以有助于法院或者仲裁机构去还原这件事情的事实，双方当时究竟的本意是什么样的。另外就是合同归档，通常如果为了防止原件的丢失，也可以要求多签署一份原件专门是用于归档。有的时候对于有一些合同呢，它这个原件可能要经常要拿出去办一些手续，如果这个有关的部门允许的话，也可以考虑专门留一个专门用来拿出来办手续的一个经过公证的复印件，有些公证处是可以做经过公证的复印件，那么它的效力呢，其实经过公证处认可相当于原件。那么另外还要特别注意，就是变更撤销失效合同的处理。如果是这个合同它的变更和撤销失效是变更和撤销是需要法律规定进行审批的，要进行相应的审批。如果这个合同已经撤销失效的话，要注意跟合同对手方沟通，要把相关的原件文本要进行收回，并且对于这个执行情况还有文本回收情况要进行书面的说明，备案存查。因为有的案件当中有一些违法分子呢，他也会捡到其他公司失效的合同文本去进行一些涂改啊、变造啊，去做一些违法的事情，所以即使是失效的合同也不能随便丢弃，该粉碎的粉碎，该进行这个破坏的要进行破坏。另外日常合同文本保管过程当中呢，要有一个一整套的保管借阅记录，要明确每一个原件在哪一个人的手里。合同管理制度的第三块是建立一个核心业务合同的标准模板，这个目的呢是为了减少合同的漏洞，降低重复工作量，提高合同流转的效率。核心业务合同呢，其实可以收集整理同行业本企业已经有的同类合同范本，当然是在不侵犯商业秘密的情况下。业务部门呢要确保这个内容啊和业务操作是一致的，法务部门呢来审核这个合同中的法律问题，然后进行定稿。特别是经常重复、谈判比较少的模板化的采购合同以及相关的销售合同等等，最好可以建立一个成熟的模板。我在一些比较大的企业，特别是零售企业，他们的采购合同是非常成熟的，是经过每一年比如说法务部会推出一个新版本，几几几几版，上面可以说是结合了无数的既往的案例，国内外的诉讼非常成熟，事无巨细的都一一的规范，最大程度的保护自己企业的利益。但是呢，这个合同同时看上去又比较舒服，又不会让供应商特别的反感。这样的合同当然是法务部门与相关的部门合作编写，由律师呢再进行一个精细化的修订，这样在业务部门使用的时候就可以提高工作效率，不需要经过太多的审查，直接填写一下相关的条款和参数就可以使用。另外呢，特别要注意法律法规的变化对于合同范本的影响，就像我刚才说的，如果民法典发生了变化以后，一定要及时的去调整公司合同当中关于担保相关的这样一些约定。公司合同管理制度的第四个方面，就是对于一些特别的条款要制定一个阶梯性的条款库。举一个例子，这是一个国内的一个国有高科技企业可能会使用的一个，因为他经常采购成套设备，他会在与他的供应商谈判的时候，他通常要求供应商会准备一定的备件，但是呢，供应商有可能呢不一定会同意，也是为了对前线的业务人员进行一定的把控，所以他在这里已经设置了内部的一个默认的阶梯性让步的一个尺度。比如说对我方最理想的方案是这个供应商在保质期内要免费提供足够我们企业五年内使用的备件，当然这个五年内等于是白给啊，这个是当然是可以算在价格里面，就供应商可能会不同意。比如说这种情况下，如果说要让步的话，可以让一步说，我不要求你供应商始终配备备件，但是呢，在我的这个库存接近安全线的时候通知，这个时候供应商就应该准备备件，这是第一道阶梯。第二道阶梯是保质期满以后，比如说你不免费向我提供，你也要以优惠的价格把这个备件要卖给我，并且五年内涨价幅度是不能超过一个
很低的幅度。那在第二个阶梯还可以让一步，就是可以比如说可以要至少要给予我们不高于其他客户的价格，比如说你涨啊，就是说你给别人涨多少，你给我也不能超过别人的涨幅。这第二道阶梯。第三道阶梯，如果相关备件停产的话，那么你至少要以一个优惠的价格去提供一个替代品，如果实在无法替代品的话，要提供相关的生产图纸让我自己可以生产。那么就是说这样的一个条款库啊，就可以让我们前面说的合同谈判和合同起草的一体化操作可以非常的精细，就是现在企业始终强调的一种精细化管理。合规呢其实也是精细化管理的一部分，就是如果没有准备这样的条款的话，那么业务人员在谈判的时候往往一个项目比较紧，有可能会把握不住尺度，做一些不该让步的让步，或者是在让步调整这个合同模板的过程当中可能言语不够周到啊。如果能够确立这样一种内部的阶梯化条款库的情况下，那么对于合同风险的把控就非常的周到了。自然如果这些都做在前面，一般就不会存在一个不合规的情况啊。那么合同管理的最后一个维度呢，就是不用说，就是法务部门和业务部门的协调。我们通常认为法务部门其实是可以经常给业务部门做一些法律合规方面的培训啊，防患于未然，也可以经常通过发放风险调查问卷啊，通过线上问卷等等方式，请各个部门来反馈业务过程当中新出现的一些情况，这样可以根据风险的严重性、发生频率，将风险进行分级管理，建立预警机制，准备应急预案。并且呢，法务要结合公司的业务，给业务人员足够的法律培训，要明确合同管理过程当中各个部门的权利和责任，确定奖惩规范，严格的执行合同管理程序。那么呢，这里稍微可以扯一句劳动法，如果说公司在制定规章制度的时候，对于签订合同的时候不履行公司的规章制度，不注意防范法律风险，这一块是可以考虑把它定为严重违纪的。那么这一块如果是违纪的话，可以进行相关的处理。那么还有一块就是长期合同履行过程当中的要注意一些重要的事项。这一块呢，我们可以理解是从属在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法务部门和业务部门协调的这一块里面。也就是说我们要考虑业务人员的变更、合同相对方的信用风险、法律法规变化啊，以及这个律师出具的这个长期的合同说明书里面所提到的这些点。因为呢，合同履行它其实是一个动态的调整的过程，合同当时签订的是一个过程，很有可能相应又发生了其他的一些变化，比如说双方的联系人员发生了变化，对方的人员离职了，对方如果没有及时通知的话，那么法务或者业务人员要及时的去跟对方确认究竟这个联系人是谁，因为涉及到一个在发生争议的时候去送达的问题，一定要让这个我方的催告函、相关的通知，甚至法院的传票、仲裁的相关的文书能够送达到对方。要特别注意法律法规的变化以及相关的国际政治形势的一些重大变化，特别是在现在的一种特殊背景下，如果双方比如说是中国的企业和一家美国的企业进行人工智能方面的合作，比如说在2019年签了一个合同，但是在2020年的时候，在2021年，在美国的新总统上任以后，美国就严格禁止美国的企业向中国转让任何人工智能的技术了。那么原有的合同怎么样处理？是完全不能履行的呢，还是换一种方式履行呢？这个可能是需要及时的去进行一个跟进。接下来是我们整个最后一个板块的最后一小节，就是外部专家的作用。外部专家对于合同合规的作用，我们这里还是要提四个点。一个是律师的长处是什么？律师的长处就是律师见到的极端的情况、极端的经验是比企业丰富的，律师可能更发现合同当中可能会出现一些极端的情况和潜在的法律风险。另外外部专家呢，有的时候可能因为是专注于这一领域的，可能是能够关注到一些比较难以为企业日常所察觉的一些重大的一些变化，就是特别我讲的这几年的制裁、贸易战相关的重大政治经济事件方面的风险。另外呢，外部专家的作用是在明确合同条款、降低风险的需求与考虑未来不确定性、合同中适当留白的需求之间寻找平衡，就是要寻求这样一种平衡点，既要保证降低风险，也不能捆住企业的手脚，让企业完全做不了事情。这样一个平衡点是在什么地方能够找到，可以参考一下专家的建议的。另外，律师作为第三方参与合同的谈判和签订的过程，其实可以增强企业的谈判能力，当然前提是跟企业要合作好。比如说律师和企业的法务或者业务人员经过事先的我前面说的一套
这个合同谈判和合同起草的一体化操作的方法，律师和企业人员可以唱红白脸。律师通常可以扮演一个相对比较恶人的角色，律师可以重点强调法律风险和极端情况，回绝对方的一些条件，但是这些让步由企业来做。这样的一个双簧如果唱好的话，对于这个企业的进行有效的合同谈判，防范法律风险是一个非常有帮助的这样一种方法。以上呢就是我所要分享的所有内容，如果你们对我分享的内容有任何疑问的话，欢迎在本期课程的评论区进行留言提问，我也会定期通过知识网为大家答疑解惑，也欢迎你们在笔记栏当中分享课程感悟。我们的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咱们下次再见，谢谢。